汽车的手动变速箱能不能同时挂入2个档位？今天我们就拿这一台切开的发动机和这个切开的变速箱给你们做一个测试。现在这个发动机在这一个电动机的一个带动下，在高速的运转。这个变速箱里面在发动机的带动下，它也在运转，但是它只有一部分的齿轮在转动。然后我们再来观察这根传动轴的时候，它没有运转。这种情况就是我们车处于空档的一个状态。现在我们就来单独给你们挂一个5档，我们只需要把这一个同步器往后一拉，这时候我们的5档就实现了。我们可以明显的看到这根传动轴，不管是速度还是它运行的方向，都和我们的发动机是一致的。这种状态就是我们变速箱最高的档位第5档。那么我们现在单独来挂一个倒档，让你们看一看它有一个什么样的改变。我们只需要把这一个齿轮往后拉，利用这个固定轮来连接这2个齿轮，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实现这个倒档。这时候我们就可以明显的发现，这根传动轴不管是速度还是方向都发生了改变，变慢了，而且它的方向和发动机的方向是相反的，所以我们就已经实现了一个倒车的功能。那么我们把这个倒档挂进去以后，能不能同时挂入一个5档或者挂入一个1档？现在我们就来测试一下，来挂进去看一看有一个什么样的反应。现在我们直接挂5档。看到没有，兄弟们？我把这个倒档和5档同时挂进去以后，这个发动机直接卡住了，包括这根传动轴也不转了。这时候我们的车如果真要这样去操作的话，我们的车有可能会出现侧翻或者出现甩尾的那种情况，因为这个驱动轮它会突然不转，它就有可能导致我们的车在原地转圈。我们再来测试一下，同时挂入2个前进档，看它有一个什么样的反应。我们首先来挂这个5档，然后我们再来挂一下这个1档。把这2个档位挂进去以后，我们看到的这个状态和我们刚才测试的是一模一样的，发动机和变速箱全部都不运转了。所以我们的这个变速箱不管什么时候都是不能同时挂入2个档位的，只要挂入了2个档位，它就会导致我们变速箱里面所有的齿轮全部卡住。这个变速箱里面卡住以后，它就会阻止我们发动机运转，而且还会阻止我们车辆的这个后桥，也就是我们的这个轮胎的一个运行。所以我们的驱动轮有可能就在一瞬间全部会卡住，就会出现那种侧滑、侧翻的那种情况。但是这个手动挡的变速箱是不可能同时挂入2个档位的，因为这个变速箱里面它有一个附锁机构，我们的这个换挡的时候都是利用3只同步器动作来实现的。那么这个同步器在运行的时候，它是有一个拨叉的，这个拨叉有一根轴，它是装在这3个洞里面的，而这3个洞里面都有3颗钢珠装在这个位置，只要这个拨叉轴动了一下，那么其他2根是不会有动作的。所以这个变速箱在换挡的时候，只会有一根拨叉轴动一下，其他2根是不会有任何动作的。所以平时你们的车是不可能同时挂入2个档的。